我是 Jaden，我的梦想是成为一名飞机师。我报名了飞行学院9个月内要完成16张的 paper。一开始我们要考单引擎飞机，那时候是一条线；双引擎飞机我们是2条线。考了双引擎飞机，我们就需要去我们的公司去面试。面试了过后，才成功加入 A 我们也是要考 ground fuel 啦。考了过后，模拟飞行100个小时。考了试就会真正的将客机3次的起飞还有降落，教官飞90次。拍小过后，我们就2条线，成为这个真正的飞机师。完成了2条线才发现飞机师的行业里面有个大事，时间很多时候也不一定。我大热是要做工，决定专注于房地产的事业。所以有时候人生会带你在意想不到的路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选择，但是一定要为自己的选择全力以赴。那么我现在也想要帮助我所谓伙伴去追求他梦想，有梦想想要改变现场伙伴，赶快来体验我们。